大家好，我是爱原神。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原神纳塔 5.0 开头主线，在应许与遗忘之间迷灵之子原神 5.0 纳塔 5.0 世界任务。我们这边来接取到这一个魔神任务第五章第一幕。我们先来到这一个海陆港这边千层巷，然后我们来到之后呢，我们得这边跟着这个任务指引走，从任务指引这边出来，回来之后我们往下跳就好，任务指引这边走。没有，我们飞过去就好。嗯，好，我们落下来，然后这边哦，后面应该是有对话了，我们这里选页。好，对话完之后呢，让我们打开地图，点击这个任务指引，或者如果你们没有点击任务指引，就打开地图缩小，然后来到这一个玉米沙漠这一边，然后看到这个任务指引这边有个传送点，然后点击传送就好。传送过来之后呢，我们往前走几步，就会直接被强制带入一个任务里。这边我们向前走几步，就会直接传送。好，这边我们可以提前把我们的战斗角色先切出来，因为前面有一个战斗关卡。好，这边我们打完怪后点击 T 可以变回，就附身到这一个龙身上啊，就是纳塔版本现有独特的这一个游玩体验啊，游玩模式，我们附身在这个龙身上，然后它这里让我们指引打碎前方这个石墩，然后我们走过去摁龙攻击左键就可以了，然后进行对话之后，我们来到这一个给恐龙宝宝取名字的自己取自己想要的名字条，然后过完这一个之后，他会你可以再想想或者就叫这一个，然后输完之后过完这一个前置，然后还有一个改名卡，这里我们先跟着这一个恐龙宝宝走。那我们走到前方发光这一个树的时候，我们就传送出去了。这边我们等待一下画面跳过，点击离开。然后这边我们出来了之后，来看到这边获得了一个新的道具，我们打开背包，其实就是一个改名卡啊，给龙宝宝改名的。这边还有一次改名机会，那么这边任务前置就算完成了。接下来我们就要接着做魔神任务第一幕。好的，那么咱们就下个时间见，拜拜。